中央社记者邱俊清，龙国安桃园机场七日电，台一英籍足球好手卓定阳今天搭机来台，他说很高兴代表台湾参加比赛，希望利用这个机会好好表现，帮中华队找到最大利益，争取胜利。他随后赶往移民署办理居留证。中华男足12日将包机直飞土库曼备战亚洲杯资格赛，中华队在本次阵中包括有多位旅外好手，如今又有卓定阳加入，组成阵容最豪华的中华队。卓定阳 Team Gel 今天下午搭机来台，前内政部长于正宪、民主进步党籍立委黄国书办公室人员前往机场热情接机。卓定阳这次来台只短短停留24小时，从机场离开后，他马不停蹄赶往移民署办理居留证，主要是为了确保比赛时不会因为身份问题被对手刁难。明晚他将再搭机飞往卡达和中华队会合。他说很开心，很兴奋来到台湾，这几周有点像旋风之旅，一直飞来飞去。卓定阳在桃园国际机场接受访问时表示，相当兴奋成为中华男足代表队的一员，同时能代表台湾参加比赛，他也兴奋地秀出中华民国护照。他表示，这段时间可以感受到台湾与球队对他的和善友善的态度，他会利用这个机会好好的表现，帮球队找到最大的利益，争取胜利。他也感谢许多人的热心协助，让他能享受到国家队所受到的待遇，包括航程中的安排。卓定阳表示会尽快与中华队其他队员一起加紧练习，熟悉在球场上的战术运用，会尽最大的力量，希望能在球赛中争取胜利。于正宪表示，卓定阳的加入让台湾足球代表队战力更加强劲，他相信台湾的足球代表队在资格赛中将全力拼出最佳成绩。23岁华裔英籍球星卓定阳效力于苏格兰超级足球联赛罗斯郡队 Ross County， 这位华裔第三代为了替中华队踢球，日前特别向球队告假，来到伦敦的驻英国代表处办理护照。卓定阳的爷爷周永康出生于中国大陆，曾在台湾居住过一段时间，之后移民英国。由于爷爷逝世多年，不容易认定国籍，卓定阳特别拜托亲戚在中国取得爷爷的出生证明，再加上父亲及他的出生证明等各类文件，最终让内政部认定卓定阳具有中华民国国籍106万1107。